个软料吸水的一个斜纹布，它非常好穿，因为它可以穿得很 rock， 可以穿得很休闲，可以穿得很小知性，它很厉害。它这只有一个颜色，没有别的颜色。那我今天走的是比较秋冬的颜色，所以里面才搭配了一个有点砖橘色的背心哦。好，然后我觉得背心这样搭起来整个很亮眼。当然你里面想要搭黑色背心、白色背心、灰色背心或是文字 T 七分袖长袖都完全没有问题。它是一个 oversize， 有点小落肩，旁边是利用这一种抽虚的概念，所以呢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有质感哦。那它又是做我这种懒人嗲嗲扣，超方便。它呢是有点卡其色，卡其色呢就是不分四季哦。接下来变冷了，你可以搭配长袖，然后有做口袋。那长度的部分我觉得很刚好，就是一个正常衣长，所以呢个子比较小的你感觉穿这件也不会很大或是很长，我觉得它整体做的就是恰到好处。它很精致哦，你们收到的时候它从这边开始就有一条车线哦。然后我觉得很可爱的是它手抽这个抽须非常棒，你看接下来变冷了你们就可以这样子搭配，我跟你讲超级美。